老板，为什么现在越来越多人买二手机不买新机啊？来，我跟你讲，不是全新机买不起，是二手机更有性价比。找对二手机，何必买新机？举个例哦，像这台13 Pro， 当时原价32900，现在不用2万就可以入手。还有像这台11 Pro， 当时官网售价35900，现在不用1万就可以入手。那我们也有提供信用卡分期跟无卡分期的服务。如果你要拿你的旧机来做折抵，也是可以。那我们也会提供业界最长保固90天，现场有30几台二手机，告诉我你的需求跟预算，绝对找到最适合你的二手机。